小庞啊，这个机床发哪里的呀？这台走心机要发到浙江的，这边还有一台走心机要发到越南。在我的右手边有10台数控车床要发到江苏的。客户催货催得紧，我们加班加点的赶制，就在今天可以发货。前面还有几台走心机，我们去看一下。这边有4台205走心机是准备发往俄罗斯的，货车准备装货了。你看，发往俄罗斯的。最近有需要购买机床的朋友，一定要提前预定哦。